水煮牛肉，麻而不木，辣而不燥，正是其魅力所在。齐欢，然后咱们开始腌牛肉，料酒、酱油、盐、胡椒粉、鸡蛋清1/3，加入淀粉。水煮牛肉非常关键的一个步骤就是这胡辣子，制作非常简单，2份辣椒，1份花椒，小火焙香炒酥。锅中加底油，下入青菜，青菜煸炒至断生。锅中加底油、葱姜蒜，葱姜蒜炒香，加入郫县豆瓣、干辣椒，炒香。加入豆豉、辣椒面，大火煸炒，炒至豆瓣完全吐出红油，烹入料酒，加入清水，调入酱油、胡椒粉、鸡精，大火煮开，打去残渣，下入青菜，青菜煮至入味，捞起垫入盘底，牛肉逐片下入汤中，煮至断生，起锅，锅中烧油。做好的胡辣子撒在牛肉上，香油、